玩第一点。这边不错，那个视野高，那个路很平坦，那个林相。好了，全部了，都给它满起来了。哇，逆光洗叶子也太美了吧！ CHILL。现在这样摆盘又省了，等一下煮好就直接上去。野营吃饭不可以马，当然啦，用这个磨地瓜，对，从地瓜往上下磨，地瓜泥就掉下来。这里的土地公庙密度很高哎，它会在田头田尾保佑家户的平安。 这里不是德国的黑森林，这里也不是日本的奥入濑，你知道吗？台湾有多到数不完的古道，多到数不完哦。只是你有没有真的认真走进去，跟进去看一看？这里才海拔500，这里呢还是新北市，这里是淡蓝古道其中一条，它只是其中之一而已。你看这美景，哇！ 是不是就好像你走进了一个非常非常人烟稀少的森林，然后有着虫鸣鸟叫、溪流，水流也非常的清澈。你除了礼拜天晚上7点以外，你不要再坐在电视机前面，出去台湾走一走，你会发现台湾很美的。走在被山林围绕的古道上，呼吸森林的芬多精，感受森林带来的悠闲惬意。阳光洒落树林间，身心灵都被森林洗涤洁净，忘却烦恼。这就是大自然迷人的地方。好酷哦，有路可以选的。这里有水路，有木路，木路，它就是一个独木桥的概念。有人把这里。 因为要过这条溪流，小溪流，还是我们从这边跳过去？厉害！我只是讲讲而已啊，我走那条。这感觉上好像不是所有的古道都是，就是好像一条小小的道路一样。这条古道很宽广。 而且听说前面会更宽广，接出去以后是宜兰的外澳，所以他们会去那里买盐啊、买海产啊、买山产啊，跟一些民生用品。所以这条古道呢，也算是一条联络道路，在以前的时候，但现在呢，变成大家假日出来踏踏青、走走啊，补充一点芬多精。 平溪古道的登山口位于双溪区乌山62号民宅，沿途有一棵棵排列整齐、高长的杉木，是伐林结束后的造林区，非常优美。古道全长1.5公里，几乎都是平缓宽阔的土石路，偶尔还会有小溪流出现，令人惊喜。整条路上绿荫扶疏，所以也不用怕太阳晒，非常清凉好走。 一路享受森林浴，约莫40分钟即可走到终点的观景台。哇，哇塞！原来这上面有这么漂亮的景色。往后面去的话是去外澳，然后呢，这边有一个。我们现在来到这边算制高点。 这边可以远眺龟山岛，哇，那个应该是外澳啊，外澳。哦，往那边去的话会是头城，然后这里是外澳，大溪在那一边，所以它这边这个往外澳应该是这样，出到这边，酷啊！这几天天气会非常非常的好。 非常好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来看一下，龟山岛的上面没有任何的云。在宜兰有一句话叫做“孤山地薄”，就是说如果有云盖在上面的话，表示即将要变天了，要下雨。所以现在没有，就表示天气会很好。第一次来，
哦，我们从苗栗头份，苗栗应该有一些吧，头份的山区。山区就南庄，南庄那个不容易啊，那个嘉里山，哦，对，那个要挑战性的。这边不错，这个视野看那个龟山岛，那个路很平坦，那个林相也不错，那个山木林。那我们就在这个制高点休息一下，然后呢，等一下来去大溪接一个香甜可口的朋友。他来以后，我应该会轻松许多，而且呢，今天跟到的人都有福了。是不是很期待我香甜可口朋友的到来呢？我们就约在平溪古道的另一头大溪渔港。大溪渔港主要是以新鲜又便宜的渔货著称，看来今天可以大买特买一番喽。Yeah, make sense 哈，香甜可口，你们谁要当香甜？我当可口啊，我当可口香甜。欧阳 ，OK， 欧阳，然后这个是 Louis，Hello， 今天就靠你们了。这是完全我可以非常真正的就是很chill的那种在做节目，对。呵，来，那冰箱谁要拿？啊，冰箱我拿。他人超好的，我们刚才想说，等下要不要猜拳要干嘛？因为我不会挑鱼啊。好，各司其职是，所以你背，然后等下是你做菜嘛？对，我负责试吃，告诉大家的口味。走，看我们今天要做什么，看鱼市场有什么做什么。约莫下午1点半，渔船开始陆续进港，准备开始拍卖今天捕捞的新鲜渔获。但要进到拍卖区，必须要有渔民证才可以。一般游客也不用太担心被当盘因为呢，渔会人员会不定时的稽查，保证大家买到新鲜实惠的渔获哦。林大哥，潮汕老板，来这边玩了。今天就是买到高手，今天我带了一个枪手，来，枪手为什么枪手？在地的。大哥，林大哥，你来买是不是都比较会有沙皮鼠的价钱？那当然啦，那就需要枪手，因为做节目很辛苦，预算有限。对，好，难得，来，那靠你们了。看看你要什么，来看一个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让他去就好了。我真的觉得有人可以带着食物，然后带我们出去玩，然后你又有美食可以吃。我今天等于算是带私厨，对不对？这个肉可以做沙丁鱼的，山州刚上来的，这是刚上来，这可以做沙丁鱼。好像有在野外吃过，露营的时候吃生鱼片，可以哦。这刚上来的话是可以的。我们要挑剥皮比较好，还是红干比较好？看起来这都是两吃的鱼，好，一边可以沙丁鱼，一边可以蒸的。那我觉得我们可以挑红干好了，看你两吃。好。红干，他不知道我们预算很有限，等一下这样讲出来，他要自己补钱。我跟你讲，200块了。房住然后吧。好。香鱼有多少钱？那几杯多少钱？那几杯多少钱？应该还这是拍卖价，不用塑料袋，我直接丢冰箱。看我们多环保，有没有？老板，塑料袋抽掉。那你比啦！我们到下一个地方。好，走。那个，我以前来那个大溪渔港的时候以前都是有那种螃蟹，有牛蟹，用蛋头看推堆。哦，对。啊，金毛龙我。那时候像堆的跟山一样，像山一样都一堆。然后我就这样，就拿那个香水，我就这样，哇，这样起来，然后就抱，然后跟老板讲说，这样多少钱？1000块。1000块的，一整箱哦，1000块。对，真的啊，现在没有了，现在很贵。现在会越少，然后价钱会比较低，跟环境也有关系。我觉得我们今天晚上可以吃一个东西呢，真的。林大哥，这就看功力了啦。那红木莲啦，龙虾啦，卖搞东霸起来了，为你变珍贵啦。第3桶就对了。可以，你看。就是红木莲。不是那个啦，再过去一格啦。
带他们出来，我总要付出一点点体力上的东西，因为等一下我就什么都不用做了。I am why。我要享受于当一个废人，当一个废人怎么吃龙虾的？台湾第一点。麦搞东巴现在来为那边升贵啊！第3桶就对了。来，可以。你看，好了，你看。哎，这就是红米高林大哥。好了，全部了，都给他买起来了，对。对，2尾就够了，不要太多，能够吃就好。600块。好。不用说胶带，这冰块放上去就好了。真的不要去压到，不要压到，放上面一点。林大哥，来我抱一下。没办，这个大哥一定要认识。走进大溪渔港叫抱林大哥。后补怎么办？做200公斤。好。买这1公斤好了啊。对哦。哎，这够吃吗？够，目前够。后面还有更多嘞。目前够。等一下还有更多传进来。我最喜欢各个地方交朋友。大溪渔港，我以前进行到韩籍的，我住了快6年的时间在这边。以前在大溪渔港还没有变观光渔港，然后上面都会摆摊，都摆在上面，对不？然后买炸的东西，比较有规划一点。所以这样又再多一层关系的情况下，我们这个扣打要留。哇，你也太大方了吧！谢谢你们今日的造访。谢谢您的照顾。是不是很有福了？渔获采买满载而归，接下来准备前往秘境扎营。野营最迷人的地方就是3、5好友，大家可以聚在一起，在充满芬多精自然环境下，一起料理食物，一起吃饭聊天，抛开生活的负能量，摆好桌椅，备妥食材，野炊工作准备好，就可以好好享受野营的乐趣了。跟他们出来，你知道怎么样吗？就是都不用动，只要把音乐放好，然后坐在这边。太开心了！哎，你还要买那个铁板的？对啊，铁板烤肉哎。Louis， 你要芭蕉叶还有什么？芭蕉叶应该是大片3片。你只有带这双鞋啊？我有拖鞋啊，是没关系。我们有哎，我们有你的溯溪鞋啊。你确定？带他们出来，我总要付出一点点体力上的东西，因为等一下我就什么都不用做了。赤脚踏溪采叶子，这有什么困难的呢？我甘之如饴呢。我决定给它就是漂亮，但是不要大片。虽然说他说要大片，这一片是新鲜的。干净，你看新鲜干净。哦，右上角这个对不对？小心啊，你小心。哇塞，豆豆。Get。睡啦，对，就是它了。这个美，这个美。哦，这片漂亮，这片漂亮。这片它在洗，这片它如果再咸，我也没有办法。等下下去帮它洗一洗。好。哇，逆光洗叶子也太美了吧！你确定不是越南情缘吗？没有，是很美，很野溪耶，拜托。我就是野人啊。对啊。I'm wild. I am wild. 很精彩。
不好意思，我手脚没关系我懂回走。带着我的芭蕉叶回去关心我的伙伴们。我这2个伙伴啊，你们一定要好好认识啊，他们每个都是身怀绝技哦。民间友人非常非常好的朋友，一个叫 Louis， 一个是欧阳。欧阳是一个玩家，他对于生活可以跟我说并驾齐驱的。怎么样 ？OK，Louis 呢就是一个行家，跟老饕跟很厉害的厨师，你知道？你等一下看他你就知道，很强的。所以今天有跟到的你们。爽到了！你看阿庞，你看阿庞在摇头。阿庞超爽的、啊。阿庞如果像这样有这样的配备，上玉山去不去？不去。哎，不去哎、他坚持。太夸张了。刚有人爆粗口啊，欧阳已经爆粗口了。对啊，他说看野营吃这种，哎，这个就是我们集合起来的好处，就是跟我一起做节目呢，会有这样的食材，但跟你们出来呢，会有好的环境跟好的食物出现，料理出现。哎，我们也算以物易物啦，对吧？哦天哪！你说会不会有人 order 他会做野营外汇？没有啊，他现在已经是我的。你是他经纪人就对了，是吗？我们是友情相挺。那有人看到他说问我说，哎，这个人是谁？可以请他帮我们那个？哦，不行。哦。对，我先帮他拒绝了。OK。现在这个状态跟现在这个样子，一个英文字就可以形容的。OK，C H I L L。1个月你也让我休息1天不做菜好吗？我可以扮玉兔啊。来哦。来后置请坐。今天就交给我了。那我们就边动手边想要怎么煮。好，你现在还不知道煮什么？我现在还不知道，有材料，但是我现在不知道要怎么配。对你我一点也不担心的。好，尽可能用这边的食材来做。如果你对这些食材还有问号的话，我也帮不了你。不行，这已经算是很夸张的野营的食材了。你想做什么？做盐焗凤螺。哎呦，我可能等一下把这些料切一切，然后再请欧阳帮我把这个拌一拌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盛盘，等一下就要凤螺。我跟你讲，露营、野营，不管你只是出来野餐，你知道这个摆放的位置啊，你要把那个氛围给做出来。我们今天这个有一点点就是带那么一点点的军事的风格，阿美，就男人的聚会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风味盐。风味盐，对，所以等一下这就是主要来烤凤螺。对。欧阳，你再帮我把它给搅拌。好的，我要享受于当一个废人。当一个废人怎么吃龙虾？对不对？我先把它剖开看它。这位大哥在这儿。没关系，蜜蜂没事的。好，这里环境算不错，还有蜜蜂。哎，找的这个点算是不错的，也算是秘境之一了。所以我不会告诉你们它在哪里。我们就把盐铺一半在下面，那就把它立着，就像沙堆一样，我们就下面把它撒。然后我们留一些底下给撒。那我们就是一颗一颗的把它给抬起来。现在这样摆盘又省了，等一下煮好就直接上桌。只要要跟他们出门呢，我都会弄。比如说，然后我说，哎，你今天要去哪里？我有事。我想要对，我今天有事情这样。我们等一下再来处理。今天我们有抓到一只最新鲜的红干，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做2吃。我今天教你一道南美的鱼生料理。哦，南美的，好，期待。这个季节是昂刚的季节了吧？应该是说它1年4季都有，一年四季都有。现在会越来越好吃，越来越肥。对，它有。ceviche， 对 ceviche， 它是拉丁文。哎呦，哇塞！也是有。对啊，你以前是跑船的，对不对？我的网号招条。哎，我说实在，我在这我也帮不上忙啊，你们先忙，我去附近找个食材，找个这个季节会有的。哎呦，好不好？等一下神秘礼物，我的神秘礼物，你的神秘礼物。好，我去找看看有没有，然后应该会是一个考题，会是一个考题，因为他们通常都是这样考我的。
好，好，待会见。好，See you。这个是那个我自己做的新鲜奥勒冈，还有用初榨橄榄油，还有我们自己做的那种泡椒。在西班牙，他们有很多类似炸青椒、腌制青椒啊、腌制类的东西。吃当地，吃当季，可是我最喜欢的方式。前一天呢，我就帮路易斯找好了食材。不说你们不知，这食材啊可是得来不易耶。惨案发生了。我本来是要来帮路易斯拿一个食材叫山药的，它就在台二饼旁边而已哦，居然有人来偷山药，你太好笑了吧？你为什么会用偷的？它种子它就是一个山药样啊，营养成分相当高啊。哦，这对胃很好啊，这个蛮适合去登山的人。这里面又有热量，又有地瓜，又有山药可以顾你的胃。不要抢啊！你干嘛用抢的？待完第一点，你太好笑了吧？你为什么会用偷的？而且他这样偷走几根？管的55，嘿，原生种的大70株。哎，130根山药你怎么拿的啊？我真的是太厉害，山药有这么大一根吧？130个。以我柯南看多了的经验，他们绝对不止一个人。你知道人家种一条山药要花多久时间吗1年采收一季？1年1收而已。对，1年1收而已。哇塞，真大概的是8、9个月，10个月吧，哎，很心疼哦。很心疼啊。对啊，好啦，心疼归心疼啦，反正你还有这么多猪，我还是要山药。对啊，要不然我怎么回去跟路易斯交代？我只能帮你跟这些小偷讲，不可以这样子。挖这个很辛苦啦。哎呦，他也很辛苦。你还想到他辛苦？原生种山药是直接垂直生长下去。哦，你长多深挖多深，而且很小心翼翼的挖，稍微碰到的话就脆掉了。脆掉了。对，就断掉了。哇，它洗一洗可以生吃。好，我们这个都有机耕种的。哇，哎，怎么跟我们在一般看到那个大根的山药不太一样啊？不一样啦，它是这种的哎，你绝对没有吃过这种山药的。哦，那这个小偷还蛮识货的哈。哎，山药的种子长什么样子啊？这边有剪好。哦，哎，它种子就山药种子，它就是一个山药样啦。你可以吃一个看看。哦，好香哦！为什么你才刚咬下去而已，我就闻到香味嘞？对啊，我想说原始的哈，它皮没有削哈，它吃起来有点像花生的感觉，还有粘稠度，它营养成分相当高啊。哦，这对胃很好哎。嗯。它有粘稠度，对胃非常好啊。那不是不用洗还要洗啊，一颗就好，还吃那么多颗。没有一颗哈，刚拿太小颗了，一个不小心还感觉不出它的味道。哦，它一个营养成分哈，多高？我没有研究，不知道啦。是听讲说它就像一株的那个山药的成分。哎，这个种子，这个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叫什么？鳞鱼子。啊，什么子？鳞鱼子。鳞鱼子，这种鳞鱼子种植的山药哈，最 Q 最好吃。今天真是大开眼界了，见到山药的种子鳞鱼子。它是植物一种奇妙的传播工具之一，在自己身上长出一颗颗小球，看起来就像是长瘤的样子，所以才有这样的称谓。吕大哥这里可不是只有原生种的山药哦，另外还有温室、导管式的山药。这边在80几年产销班有就是说用导管的种植法，它喝那就起来了哈。这边有下雨哈。像这条就这么小条而已，这8个月，8个月才长这样。不是，我们这有机的哈，所以种山药蛮难种的哎。像这只一样是导管，这是比较大条的。啊，这是种多久？一样啊，一样8个月，一样时间。那如果细小是看你的成长过程。我们原生的跟导管有什么差别？你看得出来吗？看得出来啊，它一边没有气孔了。好聪明哦！对啊，它碰到水管硬的时候，它就会转弯了。然后它接触土壤，它就从土壤那边开始吸收营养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这株山药哈，对我来说很像是一个梵谷的画。
像不像是一个女人在跳舞？一个像脚。但其实你看错了，她不是个女人，她是个男的。原生种山药的特点就是粘性高不松散，口感细腻滑顺，不易褐化。最简单的做法就是煮个排骨汤，享受山药纯粹的滋味。这个呢，这就是我们刚吃的那个银鱼子。银鱼子的，你刚刚吃生的，你看你吃熟的，不一样啊。包着皮的山药，真的，而且它很小颗啊，那吃起来。其实山药也可以不削皮去煮啦。我比较喜欢吃不削皮的，不削皮它原味整个都保留住，它多了一个那种植物的味道，而且有一点点人参的香气，还有那甘甜的味道。这个米的由来很特别哦，这是在我们淡来古道北路的官道上旁边种植出来的。哦，官道上面对，我们把它命名叫官道米。官道米，你吃了会当官哦。我没有很想当官，我只想要大家看我们的台湾地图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介绍很多台湾的好。当我看到他加了成分以后，本人在减重的人，这个只能，好喝。只能好喝而已，好喝，真的好喝，真的好喝，甜甜的，对，好喝的啦。因为它是地瓜的甜味啊。对，这个蛮适合去登山的人，你就不想带很多东西，这里面又有热量，又有地瓜，又有山药可以顾你的胃，我觉得很有可能在4碗的卤肉饭。可是你想哦，当你是减重的人，你会觉得4碗卤肉饭，但是你知道你要增重的人，这样就有4碗卤肉饭。来，但是我们是在增重的。要加蜂蜜，来加点蜂蜜给你，不够甜，不够甜，不够甜，要加蜂蜜。让你赚到了，刚好。还要大锅搅一搅。哦，野生蜂哎，你有口福 ，My God！ 不会啦，太甜了。不会，没有。不要抢啊！你干嘛用抢的？看到甜的用抢的。他前辈子。好喝哎，超好喝。哦，要加蜂蜜，哦，好好喝啊，超好喝的。你看，我们来到这边拿了山药，又拿了蜂蜜，怎么会？蜂蜜没有，他马上讲说，蜂蜜没有。吕大哥啊，开个小玩笑，不要生气，我会好好料理你精心帮我们准备的山药。相信啊，在 Louis 的创意及技术下，一定能将山药变化出另一种风味。再加上其他预先准备好的料理，想到就口水直流啦。我们牛排刚刚先下的话，我们等一下还要再煎一次。煎到它上色之后，我们就把它拿下来让它煎。对，这是煎牛排的，对，没错。那咸猪肉呢，我们就必须要靠温度余温，用余温，因为它在中间会太焦，对，会太焦，等下就会口感就不好。但是像鱼啊、龙虾都比较够大火，所以我们就好。然后这是我加了一些蒜头啦，提一下香。哇！野营吃饭不给马虎，当然呢，这是欧阳提供的产值。太厉害了吧！这个铲子，这铲子太厉害了啊！在野营煮一桌菜，那才是最大的成就。那必须带对了，带对了，你必须要有一个这样的好朋友，才可以有办法让我发挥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是我必须要有一个你这样的好朋友，就是跟观众讲，你必须有一个这样的好朋友。是不是就说这次有跟的，是不是爽到了？爽哎，有没有？超爽。然后你们刚手机一直叼，是不是都被同事直接就太扯，过太好了？野营吃这种，那没办法，我们就是这样。这是我们的野营，生活很重要。这完全就是下酒，而且又有高蛋白质，很适合野营的
的料理。好，你自己卤的花生？对，这是我特别为野营设计，因为我喜欢野营嘛，所以必须要准备一些好吃快的东西给大家吃。好吃哎！平常要订你的餐厅订不到，就是约你出来露营，就什么都可以吃得到。你如果在夏天露营，欧阳玩家，你讲夏天我们要去哪露营？夏天我们要到西边，高山，温度会降低，没错。那冬天呢？我们会去有温泉的地方。哦，那野溪温泉你必须跟到熟的人，熟路啊，熟天气状况啊，然后熟那边的风景啊、餐饮点啊，这些都还蛮重要的。我整只塞进去，我没有办法讲话。但是我最近真的吃这个吃太多了。这不是一种这不是炫耀文，是因为我们做节目常我又有吃海鲜，我又吃大闸蟹，又这个我胆固醇会太高了，那就还是吃了吧，吃了吧。围起来吃一下。没有啦，你来好了，要不然你辣的你不能吃，干嘛？学弟怕学长骂是不是啊？不要怕，在我这里没有这种，我们要摒除这种东西。你先咬一口，我看等下会发生什么事。但是你再这么贱的吃，我都想揍你了。你吃就是他刚刚咬是这样，好不好吃？加送哈。那我觉得说，其实以前都会觉得，我要创造出很好吃的料理，但是到现在，就是从在国外工作，在一些高级餐厅工作，其实我发现，做菜最重要的就是要把你的灵魂放到菜里面，不管他做什么，当季的鱼或当季的蔬果，对，能够把它变出料理，我觉得说，这才是最大的成就感。是的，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你出去吃东西，或者是你去野营，然后你到了一个环境，请你把垃圾带走。这个最重要。你怎么带来的东西，你就怎么带走，然后呢，把它还给它原来的样子，好吗？这个要注意了。我找到叉子。第一天在好友相伴野营画下句点，隔天我起了个大早，来到双溪，准备寻找走访古道的必备之物。哇，好高级的一条古道啊！哇！欢迎你啊！欢迎你！大哥你好，你好！听说常常大家都会讲，来到这附近就会听到一个声音，真的没有人会很直接的讲是什么声音。是，莫非就是萨克斯风的声音？林大哥，你是当地人吗？我当地人，48年出生，就在这个地方，就在这里了。那眼前所看的这个都是我本身的一个徒弟。哦，所以你每天早上会有习惯在这边，不管有没有人，只要有任何人经过，你还是会这样吹着萨克斯。这个变成我生活的一部分，对。哇，太悠哉了吧！这种惬意的生活真是令人羡慕啊！欣赏完林大哥的音乐，该来寻找走访古道必备之物了。看林大哥带着这么奇怪的工具，一直往田里面走，葫芦里到底卖什么药呢？现在我们眼前这一棵就是笔筒树，对。那我们今天就准备要把那个树枝来砍下来。砍下来？对。你砍笔筒树要干嘛？等一下，我们做点心要用的必然工具，它是工具，还是食材？你不止磨地瓜泥啊，柠檬汁、萝卜泥，我们就先加也姜，对啦，第一次这么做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哇，好酷哦，学到一招了，哇，这招好用。台湾第一点，
它是工具还是食材？它是工具。笔筒树生长速度算快了，而且现在这里海拔多高？大概300公尺，300多而已。哇，300多，这里笔筒树可以长这样，这里的环境其实是蛮好的。它是湿气跟雨量多的重的湿气、雨量、空气品质都要好，它才会长成这么大。对，所以你要把它拿来当工具啊。笔筒树其实整株可用，可用啊。笔筒树是可以吃的，它那问号开出来的时候，那个是可以入菜的哦。入菜啊，对啊，好嫩呢。对，那个感觉就这样清脆的苹果。对，挑选它你要怎么挑啊？基本上来讲就是选枝干直的线段比较多的，比较长的。哦 ，OK。接下来我们就用刀子。你怎么身上随便都能出现武器啊？就用像我们在这个小锯子这样轻轻的。在山林里工作，随身有个翻刀，也是一件非常正常的事情。就直接就递给我。是，来，试，它这个有刺啊，刺啊都很细小，它刺有方向性哦。对，它是往下，对你往上的话，你就会被戳到。所以笔筒树呢，可以说必须顺着毛摸。好了，砍完了笔筒树，我真是太好奇了，这样的植物怎么就变成一个典型的工具呢？看着大哥又钻又窜的，真是让人有点摸不着头绪啊。这个是工具，是。然后我们要做什么东西？做在这个平面当中，我们等一下就磨地瓜。用这个磨地瓜。对，从地瓜从上面磨，地瓜泥就掉下来。我们把地瓜泥就是我们今天要做的点心的主要食材。我又学到一招嘞，原来这个可以耶！是，好酷哦，真酷哦！你是怎么想到的？事实上啊，这个是以前看着长辈这样在做。这招真的蛮厉害的。你不止磨地瓜泥啊，比如说好了，我们想要吃个柠檬汁。萝卜泥，白萝卜泥也可以耶。我们的生姜也姜对啦，好多。再乱讲，我就拿来磨你的皮。去角质哈。对。对，我怎么没有想到？去角皮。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大哥在哪？真的可以耶。当然可以耶，是吧？有问题吗？而且这感觉上就是，这太神奇了吧！小心手，对，小心哦。而且速度好快哦。是。而且好泥哦，感觉很特别啊，很特别。我第一次这么做真的吗？真的。好酷哦，学到一招了。这招好用，以后出去，我们自己在野外想要弄个萝卜泥啊，或者做一些什么沙拉类的，用这个就可以了。你太有创意。对呀，你看昨天那个路易斯都没学到这一招，还说他的多厉害。路易斯，然后看到新招啊，而且很酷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觉得它这样磨一磨，它是植物，对不对？你觉得它会越磨越钝，没有它的锐利不减。没想到田野边随意砍来的笔筒树树枝，也可以成为料理的工具——磨泥板。利用磨好的地瓜泥，烧开大灶的炭火，要来做走访古道必备的古早味点心哦。中筋面粉加地瓜泥加少许的盐，这样就够了。它的甜度怎么来？用地瓜本身的甜度。我们本身是从事有机的这个种植的，所以基本上来讲就是在地的原生原味的。生活上面的3餐基本上都是人简单，长者怎么样做，我们后面的人就跟着做。以前也没有什么呢，这个微量的计重器的，多少时间啊？对。那你看到这个大锅子，你想到什么？想到我家里的平底锅，因为平底锅可以这样，对不对？但大锅没有办法翻呢。那你大锅你会想到什么？我想到的是一首歌曲。什么歌？伫了山脚有一间红叶厝，厝边放一只流水牛，有看到鸡仔，无看到囡仔，稀微微红叶厝。带着韩吉贵吃上一碗地瓜圆，
还有喝下一杯大哥沁凉仙草茶，这是最甜的人情味吧。接下来要去寻找对古道了若指掌，要陪伴我们探访淡蓝古道的徐老师。当时呢没有车子嘛，所以基本上都是走路。对，那一些路线，人在这个现在的台北到宜兰之间走的路线，我们就把它广称为淡蓝古道。其实当然，如果从官道来说的话，其实只有一条，我们现在所说的北路啊，就是沿着基隆河，然后到了这个猴硐、牡丹、双溪、贡寮，接到草岭古道接大理。对。但是对于常民来说，他会觉得说，我从我这个聚落翻过山就会往宜兰，就会往台北，怎么会不是淡蓝呢？所以那些也都是。哦，也是淡蓝古道的意思。那我沿路这样过来说，我发现这里的土地公庙密度很高哎。对，是非常高哎，是为什么？主要其实土地公就是先民在这地方开垦的时候，他会在田头田尾，对，大家一起拜一个土地公。那设了以后，其实就是保佑这一个家户的平安。没错。但是我刚刚这样看，这个不是土地公庙啊，这个其实是太平村的开村的那个重要的人，叫做黄庭泰千总。黄千总一路从宜兰来到太平定居开垦，带来经济发展。而不同样貌的土地公坐落在古道各处，保佑平安，也因此太平呢是全台湾土地公庙密度最高的地区。下次走古道时啊，试着找找看有几尊不同样貌的土地公哦。我刚刚看到很多有登山客、有开车的、有骑脚踏车的，是，他们都会经过这边呢。对，而且这个是什么？台湾第一点，而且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良心菜饭。对，付款筒，麻烦您自行计算、自行付款、自行找零。因为随着淡蓝古道开始变得很多人来之后，其实现在他们菜摊的生意都不错哦。然后那其实我看到应该大概99%的人都会自己去把钱放进去，然后按照那个价格自己去准备零钱这样。这是刚来啊，哎，汤匙仔菜，汤匙菜啊，哎呀，汤匙仔菜，汤匙菜到底要叫什么菜啊？有些叫青江菜，无人你办桌你做菜底迄款的啊，做菜底啊，做菜底办桌。啊，那会当炒菜来食无？会啊，这条金瓜这是日本种，这什么物件？哎，他处理了嘛呢？比赛的吗？你搞错掉这边这边嘢啊？这什么物件啊？这金瓜啊，就这大金瓜，你唔捌看哦？我冇看啊！你怎啊？你走你唔捌看就来把大了，一粒要40-50斤哩。哦，要选不了，存这粒嘛呢？就是来到这边嘛，还可以顺便。日本呢？没什么重训。好，走，再往前看看。哇，好可爱！哇塞，这是怎样？虎头蜂酒啊，而且它还有一口杯哎，这就所谓的一口杯啊。干了，干这一杯300块，哇塞哇塞！哎，还有什么？西瓜，丝瓜，什么叫西瓜丝？哎，长得像西瓜，但它却是丝瓜。我怎么感觉到我好像来的不是一个台湾的地方？真的好酷哦！这样的地方好有 feel 哦。太平他们因为人口老化，留在这边种田的都是年纪比较大的，他也不可能再把菜拿到外面的市场去卖。对，那所以最简单就是从菜田里面拿起来以后，就在门口摆个摊。哦，然后大家就是自己就是随便你想要拿什么就拿，他也没办法顾店。对。而且这里是那个水源保护区，北势溪的上游，北势溪上游，所以他们也就会不能够随便使用农药化。所以他们就会相对比较是。其实他们好像也是一种自给自足的概念，对不对？然后有多余的就分享给大家。接下来徐老师带我走访虎豹潭古道，一路上除了寻找土地公之外，还能看到太平地区发展重要的历史成绩，进而了解背后代表的历史含义。这里以前有人住哎。对啊，这是一个在太平地区来说蛮有规模的石头厝。
因为这是朝田住的地方，日军来的时候他有做过抗日，后来就是日本把他招降，对，所以他的那个时代大概在1895年左右。那其实里面有人传说说，在这边有埋黄金，所以就有人来偷挖，然后就挖了一个很深的洞在那边，结果他没挖到，当然没有挖到，其实没有黄金啊。给八大要不要出钱一下，我们来挖一个，开挖。在这山林的地方，我想蕴藏的不是物质的宝藏，而是充足我们的知识，丰富我们心灵的宝藏才是重点。走一趟淡蓝古道，会有满满的收获哦。喜欢吗？记得按赞加订阅，台湾第一的，开启小铃铛哦。